崇山路真的比较好吃哎。然后我们还点了一碗猪脚面，猪脚面好像国民路没有。可是它有一种底黑比就当有猪脚啊，面啊。然后他们的小菜里面竟然有小卷的，哦，好吃哎！台南吃货日常，欢迎回到台南吃货日常，我是威。今天我们要去吃国栋面店的崇善店。之前拍那个国民路的时候，大家都说崇善店的比较好吃，要我一定要来吃。所以呢，我今天还约了我们的肉商朋友的呢，我们来试试看他的东西到底有没有新鲜。我们来试试看，这间到底有没有比国民路的好吃呢？好了，不管怎样，我们大家就去试试看好不好吃。Let's go。我们点了猪脚面，还有麻酱面。我试看麻酱面。麻酱面，我们上次吃那个国民路，我觉得不太好吃。试一下。崇山路真的比较好吃哎。然后我们还点了一碗猪脚面，猪脚面好像国民路没有。可是它有一种底黑比就当有猪脚啊，面啊，有吗？然后他们的小菜里面竟然有小卷的，哦，好吃哎！来吃它的大肠，哦，大肠也可以哎，就是它的油脂还要保留住，所以小肠就有点硬，这是它的卡筋。小肠卤不久，对，小肠不太行，大肠 OK。哇，它的小卷好好吃哦，它还有加那个香油，所以它的香气蛮明显的。香260不贵，对吧？超大一盘的，超大一盘。我们的小开今天陪我们来吃东区的面面，他本来要去吃韩国先生，结果没有肉了。这我的错觉吧，它真的有一种底黑比，但是老实说，它真的是比国民路的好吃多了。我就不能说它是底黑比啊，就是猪油，可能就是没有保持的。我的感觉是这样。但好专业哦，果然是肉商。该这个肉商呢，本来是点这个猪脚面，结果一上桌，他说我跟你换。好，那我们把它吃一吃吧，再做个总结。吃完了，我觉得真的有比国民路好吃，但是如果要我特地跑来吃它的面，我不会。可是它的卤味其实还不错哦，它的卤味有一种特殊的香气，而且它的种类也蛮多的，还有小卷的，我觉得它小卷做的还不错，虽然不是做到那种吃起来很嫩，但是你不会觉得它难以咀嚼这样子，还不错。价格来说也不贵，我们那一大盘才230哦。可是它的面哦，可能它有加些猪油，本身有一种我觉得是腥臭味，但是它可能也没有坏掉，就是见仁见智。有些人喜欢这个口味，但是我本身不爱这样子的味道。香气好一点的话，可能民生意面那种可能比较好。可是我最近听说民生意面的那个不是猪油，是鸡油。有人可以推翻这个都市传说吗？因为问老板，老板一定不会告诉你，而且他的脸都非常的严肃。好啦，最后如果喜欢影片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
不要开启小铃铛，还有什么推荐的面店吗？在底下留言告诉我们吧。下期见，拜拜。When it's one of them days, everything go your way and your soundtrack plays like. When the good time stays and it's not just a phase, you can feel the level raise like. When the sun rays break the haze and the light just blaze and it tastes like. All I'm